累了，你就回家，回到那一年的幸福时光。要是我真的离开你了，你不要有任何埋怨好吗？照顾自己，好好活下去。如果就该这样，又为什么会感伤？期待着那段幸福的时光，温声好，隋唐，杨一展，吴念真，王韵玲，今年夏天最幸福的等待，那一年的幸福时光。